女孩名叫汉娜，是个108线服装设计师。为了能够得到老板的赏识，她每天兢兢业业的努力工作，即使是吃饭时间也不忘自己的设计方案。可是这天，她的腹部却突然一阵翻江倒海，再细看时又无异样。汉娜没有当回事，晚上继续加班设计新款衣服，可手指却不慎被扎破。第二天早上，正在准备早餐的汉娜忽然收到了老板发来的催促邮件，没想到刚看完，她的腹部就再次隐隐作痛。男友发现异常，急忙询问缘由，可汉娜却若无其事的一笑而过，随后便拿起昨晚设计的新款衣服来到公司交作业。就在她打理衣服上的褶皱时，却发现昨晚扎出的血滴到了衣服上。汉娜很是不安，就打算蒙混过关，可老板还是注意到了这处瑕疵。汉娜急忙解释是扎破手指所致，还趁机说出了自己的设计灵感。没想到老板却以此为由百般嘲讽，还说这个设计早已过时，并非他的原创作品，随即就贴上了一个不合格的标签。汉娜无奈地来到厕所舒缓情绪，不料腹部却再次隆起。晚上，汉娜找到男友享受二人世界，没想到对方的手刚触碰到她的身体，腹部就再次翻滚起来。汉娜察觉不对劲，只得强行结束。就在小黑一脸蒙圈时，汉娜的手机突然响起，原来是老板催促明天提交新设计。汉娜神情瞬间紧绷，只得带着无奈的心情离开。夜晚，汉娜再次挥洒笔墨，设计草稿无数，却因不满而撕掉。压力山到时，腹部突然传来剧痛，掀起衣服一看，小腹竟然隆起大包。下一刻，惊人的一幕出现了，一个巨丑无比的连体婴乍现眼前，他惊愕、茫然、害怕，不敢置信的是，小连体婴竟然开始说话。汉娜连忙去找工具，想要消灭他，没想到小连体婴却嘲笑他是个没有才华的废物。汉娜气愤地让他闭嘴，小怪兽反倒大笑起来。汉娜瞬感一阵钻心刺痛。等他再醒来时，却发现地上一片狼藉。汉娜小心翼翼地慢慢前行，刹那间，小怪兽如同天外来客般降临在他的肩头。汉娜被吓得魂飞魄散，直接就将他摔进了衣柜中，然后又用丝巾封住柜门。就在他对着镜子包扎伤口时，伤口处的血迹却让他才思泉涌。经过1夜的穿针引线，一款别具一格的服装就成功出炉。新一天的曙光洒落，汉娜再次听到了衣柜里的奇异响动。小怪兽在黑暗中不停请求自由，汉娜不为所动，转身离开。他将新作品带到公司，老板看后目瞪口呆，因为那件裙子如一朵盛开的红花，满是诡异而迷人的美感。这是汉娜有史以来的最佳作品，老板对此赞不绝口，还鼓励她坚持这种风格。闺蜜高兴地过来祝贺，却意外发现了汉娜腹部的伤口，可汉娜却谎称那是过敏所致。之后便找到医生查看病因，医生说这是因为你在子宫里吸收了你的双胞胎所造成的基因重叠，只需要涂些药膏，避免太阳照射，很快就会恢复正常。汉娜听后一脸疑惑，她急忙询问医生，吃掉的双胞胎是否还能再生出来？医生却意味深长地笑着说道，当然不会。听到这些话，汉娜整个人也好了很多，当晚便和闺蜜来到酒吧庆祝自己的新设计，还将好消息第一时间分享给了男友。没想到却石沉大海，无人回应。可接下来汉娜就看到了不愿看到的一幕，因为闺蜜的手机接连收到男友的消息，汉娜以为两人有染，就气愤地离开了这里。殊不知家中的小怪兽也从衣柜里逃了出来。汉娜回到家中，面对冰冷的房间，她的心情再次降至谷底。然而下一刻，一阵欢快的大笑声却突然传来，汉娜被吸引，好奇地探头查看，没想到之前的小家伙竟然长成了大怪兽。她直言不讳地说出汉娜被男友抛弃的残酷现实。汉娜的内心受到了巨大伤害，这是她最不愿意面对的现实。但是怪兽却信誓旦旦地表示会保护她，因为白天的裙子就是自己设计的。汉娜害怕的连连后退，然而她的手机却在这个时候响起，仿佛是一种觉醒。汉娜瞬间变得坚强起来，她抡起鞋子就砸向怪兽的额头。接着，他把怪兽装进背包，带到废弃地下室囚禁了起来。就在汉娜准备离开时，怪兽却说汉娜无法摆脱自己。然而，汉娜却不为所动，坚定地走了。第二天，汉娜在网上搜索基因重叠体，却意外找到了一条基因重叠体患者的线下聚会。于是，她立刻就向着聚会地点进发。没想到目的地竟是郊区的废弃大厦。汉娜没有多想，直接推门而入。突然，一个老女人乍现眼前。Don't worry, I don't bite.
两人用身上的胎记对了一个暗号，随后就来到了楼上的聚会现场。这里的人都是和他有相同病例的人。汉娜迫不及待地询问他们的治疗秘诀，然而一个叫弗雷的男人却拒绝提供帮助。他透露了一个令人震惊的秘密：曾经有个成员试图去医院治疗，结果却被当作实验品。汉娜感到非常恐惧。弗雷继续说，从身体上分离下来的附加物就像寄生虫，不仅会消耗宿主的能量，还以某种催眠的能力让宿主变得更加虚弱。如果宿主杀了附加物，那很可能会把自己也杀掉。附加物是我们内心痛苦和压力的产物。汉娜想到工作的压力和男友的背叛，也深刻地明白了这一点。这时弗雷拿出一盒神秘药物，告诉汉娜这种病无法彻底治愈，但可以控制病情发展。只要给那个附加物注射这种镇静剂，宿主就可以回归正常生活。由于宿主和附加物相生相克，所以附加物注射药物后，宿主也会产生不适反应。但是面对这种生死抉择，汉娜只能无奈地接受这剂药物。从那之后，她每周都会领取药剂，定时给附加物注射，而她的生活也似乎在慢慢好转。在此期间，她认识了有相同病例的金姐，因为无法生育被丈夫无情抛弃，由于负面情绪不断升级，她的附加物也慢慢长大。金姐告诉汉娜，其实附加物的话都是真的，在你没给她注射药剂的时候，她就像是个私人灵媒，能告诉一切你不愿意承认和你还不知道的事情。因为自己的附加物曾说前夫已经结婚生子，等她实地考察时也确实如此。听到这些话，汉娜简直惊掉了下巴。深夜，汉娜心事重重地走进地下室，她发现附加物一脸委屈，四肢也失去了知觉。关爱满意的汉娜为她细心地按摩，并温柔地询问她是否还有其他心事。附加物请求汉娜靠近一些，汉娜谨慎地慢慢靠近，附加物却开始向她倾诉心中的秘密。她说同事们都在背后议论她的闺蜜和小黑已经相爱，只是现在还未公开恋情。汉娜听后心如刀绞，愤怒和焦虑的负面情绪瞬间爆棚，于是她决定用药物来平复内心的创痛。然而当她拿出针管，却发现里面空空如也。在负面情绪的刺激下，附加物的身体开始疯狂生长。等汉娜再次醒来时，附加物早已不知去向。汉娜拖着虚弱的身子返回家中，正当她躺在床上试图恢复体力时，却突然听到有人进入房间。汉娜轻声询问来者是谁，然而对方却一声不吭。他径直来到汉娜身旁，原来是已经长大成人的附加物。他用沙哑的声音表达对汉娜的同情和理解，还诋毁她是生活的失败者。强烈的挫败感让汉娜瞬间就失去了抵抗力，泪水在她的眼角滑落，下一刻附加物就伸出长长的舌头，大口大口地吸收汉娜的精气神。这时金姐现身，看着汉娜的痛苦模样，她却得意地挥手拜拜。画面一转来到第二天，金姐看着眼前的汉娜满意至极，因为她并非汉娜本体，而是汉娜的附加物。金姐拿出一双美瞳让她换上，而后又将全部真相说了出来。原来她也不是真正的金姐，而是金姐的附加物，而汉娜的空针管也是金姐的附加物所为。为了让汉娜彻底崩溃，她又将小黑和闺蜜的好友关系如实相告。汉娜得知一切，后悔莫及，但现在却为时已晚。随着负面情绪的飙升，附加物也变得越来越精神，而汉娜则变成垃圾，被两个附加物囚禁到地下室。为了更好地融入这个世界，他们试图吃下人类的食物，可味道却难以下咽。另一边，不知情的小黑和闺蜜以为汉娜情绪不稳定是压力过大所致，就打算寻找治疗办法帮她度过难关。没想到这时汉娜的附身物却发来道歉短信，对此闺蜜却疑虑重重，因为以她认识的汉娜会找自己当面道歉，于是她就决定找汉娜好好聊聊。没想到却在半路听到一阵刺耳声响，她循声过去查看，却正好与两个附加物迎面相撞。闺蜜说明自己来这里的缘由后，汉娜附加物说自己刚才不小心崴到脚。闺蜜本想和汉娜好好谈谈，但是看到身旁的陌生女人，也只得识趣的转身离开。同时闺蜜也通过汉娜的言谈举止察觉到了异常，她急忙给小黑打去电话商量对策，因为她刚才过去时听到了隐约的哭泣声，可小黑却不以为然，还让女孩别轻举妄动。第二天，心不在焉的闺蜜开始认真观察汉娜的一举一动，却发现汉娜手上的纹身消失不见。很显然，现在的汉娜并非昔日好友。想到昨晚听到的哭声，闺蜜瞬感不妙，于是她再次来到传出哭声的地下室一探究竟。可这里却大门紧闭，她透过玻璃看到了被囚禁的汉娜本体。为了拯救汉娜，闺蜜奋力砸碎玻璃跳了进去。另一边，两个附加物来到聚会地点，之前的会友全都变成了深邃蓝眼，原来他们都是替代了本体的附加物。这次他们找到了彻底摆脱本体的方法，那就是杀死本体后
后吸取其他人的精气神。汉娜富家务为了自己更加强壮，就找到小辉投怀送抱。就在小黑洗澡时，富家务却忽然发现自己的牙齿开始脱落，原来是汉娜已经被闺蜜送到医院。此时她的精神正在明显好转，富家务不知所措，连忙给贾金姐打电话询问。贾金姐意识到问题所在，立马来到地下室查看，却发现汉娜本体早已逃离。因为本体的精神在逐渐恢复，所以富家务的精力就会慢慢变弱。因为现在无法找到汉娜本体，贾金姐就让富家务吸收小黑的精气壮大自己，这样的话汉娜本体也会不断虚弱。富家务想到小黑的母亲意外身亡，便用这件事刺激他产生负面情绪。就在富家务吸收负面能量不断变强时，另一边汉娜也开始变得虚弱。好在她感受到了富家务的坐标地，于是汉娜和闺蜜立即赶往小黑家，但发现大门已经反锁。勇敢的汉娜决定从通风口钻入，不料却被金姐抓住并按倒在地。就在贾金姐注射药剂时，闺蜜破门而入，汉娜趁贾金姐分神之际抢过药剂就扎了上去。看着对方倒下，两人急忙冲进卧室，却发现富家务正在吸取小黑的精气神。汉娜见状，拿着剪刀就冲了过去，麻利地将对方舌头一分为二。富家务受到重创，变回原形，他再次对着汉娜破口大骂，试图将负能量扩大化。没想到汉娜却轻轻吻了上去，这一神操作直接就把怪物给整懵了。因为没了负能量补给，他的身体也迅速老化。另一边，金姐没有了贾金姐的迫害，也重新回归了正常生活。而汉娜为了远离负面情绪的困扰，也开始乐观地对待身边的一切。她和闺蜜远离了那个苛刻的老板，两人开创了一家私人定制服装店。这天，汉娜再次被针扎破手指，这次她没有暴躁，没有生气，而是安静地来到阁楼。婴儿床上安放着正在慢慢变小的富家务，汉娜将奶嘴放进她的嘴里，宛如慈母一样安详地看着这一切。因为这个负面情绪的产物，正随着时间的推移逐渐化为乌有。在当今快节奏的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感受到各种各样的压力，随着压力的日积月累，我们的负面情绪也会与日俱增。所以为了能够更好的学习工作，我们就要通过自我调节有效的管理这些负面情绪，减轻压力对生活的影响。而深呼吸和运动还有自我暗示就是非常有效的自我调节方法，它能够让我们重拾平静和冷静，更好的面对生活中的挑战，做情绪的主人，做生活的强者。